大家好，我是戴着眼镜拿着话筒的拉斯加片片。今天跟大家说一部罗马尼亚的喜剧电影《无声婚礼》。这天，电视台摄组前往罗马尼亚一个荒废的村子拍摄素材，于是找到了村长王大爷，让他带路。大家来到村子后，发现这里的村民全都是寡妇老太太，恍惚中还看见了一个身穿婚纱的年轻女子。导演越来越觉得不对头，于是向村长王大爷问起了这个女儿国的由来。故事要从1953年说起，那时的罗马尼亚还受苏联老大哥领导，村长王长贵忠心拥护俄国人，一直希望广大村民们踊跃入党。但发展了这么长时间，一共也才只有4位正式党员，于是长贵成了全村人眼中的笑话。可以看出，这是一个民风淳朴的村子，乡里乡亲们整日嬉笑玩闹，一片祥和。这天，上头派来的电影放映员骑着3蹦子来了，让长贵准备好周6的电影放映工作。长贵表示，传人不是问题，问题是村里没电。放映员说，有电没电我不管，到时候放映搞不好，那就是你宣传工作没做好，向党举报你也不是问题。我们的男主永强是村里的村草，而哑巴的女儿是村里的村花。可惜村花村草并不是一对，因为小萌才是永强的正牌女友。没有工作、房贷和催婚的压力，两个年轻的肉体肆意在野地里、树林中、谷仓内挥洒了他们过剩的荷尔蒙，顺便也为下一代们义务科普着性教育知识。小萌的父亲王老七是粗人一个，整天大大咧咧，满口骚话。王老七酗酒成性，看不惯女儿的放荡行为，毕竟天底下哪有不买票就上车的道理。这天，永强的父亲广坤要去卖粮，他劝儿子娶小萌过门，毕竟他们家的男人从来就没干过提上裤子不认人的事儿。广坤卖完粮食后来到酒吧，刚巧就见到了小萌他爹王老七，两人一言不合就为永强和小萌的事吵了起来。正当两人打得不可开交之时，永强来到酒吧，大喊一声他要娶小萌。两个老人听到差点流下激动的泪水。罗马尼亚人讲究的就是一个字，效率。好像是2个字。这边永强刚说完结婚，俩亲家立马就把婚礼的日子定在下周4。到了周6放电影的日子，长贵通过村里的农民科学家解决了电力问题。而电影刚开始，长贵就和他的4个党员实力演绎了一波什么叫做演员的诞生。第二天，巡游的马戏团来到了村里，这对全村人来说赶得上过年了。永强的好朋友小明也在马戏团找到了他的心动女孩小丑女。小丑女毕竟走过南闯过北，用一碗扎心的毒鸡汤彻底俘获了小明。Oamenii mari au motive să fie triști. De noi e mai bine, că rămânem toată viața copii. Atunci de ce vor copiii să ajungă oameni mari? De proști. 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。这时，村林中突然传来一声尖叫，哑巴的女儿被人强暴后杀死，她手中紧紧握着的是俄国人的一枚勋章。葬礼上，永强看到小明化成小丑状，跟着小丑女离开了村子。葬礼结束后，众人开始讨论永强婚礼的准备情况。此时，他们一脸惊讶，竟然看到了诈尸的哑巴女儿。在神父的指挥下，众人带着工具挖开了坟墓，看到尸体还在后，所有人松了一口气，高呼哈利路亚。不过，细心的小萌却发现，尸体的衣服上竟然有刚才撒掉的红酒污渍。婚礼还是如期而至，亲戚朋友们欢聚一堂，大家杀猪宰牛，准备了丰盛的食物。这时，村长长贵带着2个人赶到，王老七邀请3人也一起参加婚礼。但一个军官模样的人说，昨天晚上伟大的导师斯大林同志去世，议会决定全国哀悼7天，期间禁止娱乐，禁止大声喧哗，更不许结婚，违反者将以叛国罪论处。王老七求长官通融一下，毕竟猪也杀了，牛也宰了，要是再等1周，这些食物都得白瞎。长官人狠话不多，用实际行动告诉大家不听话的下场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婚结。大家伙立马原地解散。但是没想到，到了晚上，人们又偷偷聚到了一起。他们将桌子、椅子、杯子、乐器，外加熊孩子们的嘴，通通缠上了布。众人用唇语表达了对新人的祝福后，收起刀叉，直接下手抓饭吃。此时，电影瞬间变成了寂静之地，连随份的钱都是在无声中进行。当然了，结婚的喜悦之情当然是藏不住的。同样藏不住的，还有新郎的父亲广坤的一个屁。
永强为了缓和气氛，故意摸了一把小萌的大腿。小萌突如其来的一声呻吟，惹得众人哄堂大笑。而因为只能小声传悄悄话，本来一句婚礼上真诚的祝酒词也越传越污，变成了对两口子没羞没臊运动的调侃。在无声的伴奏下，永强邀请小萌共舞，但看着自己的婚礼办得跟葬礼一样，小萌最终一脸失望的坐了下来。这时外面突然雷声大作，看着疼爱的女儿这么憋屈，王老七再也忍不了了。那场面真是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赶上轰鸣的雷声，众人积蓄已久的情绪终于得到了释放。可惜高兴不过3秒，突然俄国人的坦克就开进了房间，士兵们冲进来开始打人。混乱中，王老七被枪击中，他满脸不相信的表情，一遍遍擦着血迹，最终倒在了座位上，再也动不了了。故事最后，除了常贵的儿子小王，村里的男人们全被抓走参军。小萌一夜之间经历了人生的大喜大悲、大起大落。几十年过去了，小王也成了现在的村长王大爷。导演想采访一位当年的亲历者。Doamnă, am vrea să vă luăm un interviu. Ce să ne mai luați? 此时通过老奶奶脖子上的胎记，我们发现她就是当年的新娘小萌。最终影片也在电视台众人讽刺的笑声中缓缓落幕。无声婚礼是一部黑色幽默电影，本来一桩热热闹闹的婚礼，却因为领袖的去世，活生生变成了一场葬礼和闹剧。它赤裸裸地讽刺了那个个人崇拜和意识形态至上的年代。本来处在江湖之远的屁民，掺和不到高居庙堂的朝廷大事，但不管什么时候，他们永远都是政治斗争中的第一牺牲品。片中美如仙境的村子是大家的伊甸园，但因为俄国人的到来，却变成了地狱。片中除了黑色幽默，还有一些超现实的镜头，比如农民科学家被枪毙后，长出翅膀在天空中自由飞翔；哑巴的女儿被强暴后，灵魂也一直游荡在村子里，从没离去。这些奇幻色彩加重了电影的荒诞气氛，卑微的他们无法反抗，只能在死后借助鬼神的力量彰显自己曾经存在过。电影中最精彩、最搞笑的部分是长达15分钟的无声婚礼片段，演员们没有一句台词，全靠表情和肢体动作就让大家忍俊不禁。但这些欢笑的背后却是苍凉的泪水。推荐大家去看下原片。喜欢这部电影的朋友，记得分享一下这个视频。拜了个拜。